呢，大小落石不断从山壁滑落下来，光看了就让人触目惊心。这里是台九线苏花公路112.6公里9公里路段，停在一旁的车被砸毁，公路总局宣布暂时封闭。原本预定周一上午9点抢通，下午3点开放通行，没有想到落石根本没停过，机具和人都无法进去，周一通车可能性是0。